作文研究计划工作坊，我们很荣幸能够邀请到林和生老师来为我们做专题演讲。那我接下来就把时间交给谢老师。好，各位伙伴好，我们今天迈入这个第三个单元啊，就是我们道教周里面第三个单元，历史当代地方道教的这个研讨会。那我们这个研讨会其实是一个初期计划的，先做一次聚会，然后大家凝聚共识，所以我们最后会有一个讨论，就是我们要如何来开始开启我们这个历史与当代地方道教的这个或是地方宗教的这个计划。那所以我们在这边我们要请很多的这个像丁和生老师、环禅老师、空本老师等等这些前辈来给我们一些指点。那从前辈的这个经验，然后要开启一些新的计划，那也希望年轻的学者们，还有我们现在还有很多研究生也开始在启动这个计划，能够大家带动一起来做这个有关于历史当中的道教以及地方的这个民间宗教跟道教之间的关系，从历史跟当代的这个连结来看一个道教的整体的发展。那这个从这个角度其实也可以理解到什么是中国宗教，因为我们一直以来对中国宗教的理解都很局限，但是透过这个历史脉络跟地方的这个宗教，我们希望能够最终能够理解到底中国的宗教是怎么样的一回事。那我们很荣幸能邀请丁和生来为我们开启这个计划的第一炮就是第一个 keynote speaker 的一个主讲者。那丁和生老师是有名的很难约到他来演讲的人，就是都要经过几番曲折才能够邀请到他。那这个他承蒙他的厚爱，对我们这个计划他很感兴趣，所以他才坐了昨天晚上半夜的这个飞机，然后还是坐那个 jet 这种小飞机过来，所以他早上刚到马上就要进入这个演讲，所以他的这个热情的这个赞助让我们非常的感动。那丁和生的老师的这个演讲是很有名，他的 PPT 都做得非常丰富，而且字都非常小，所以我要逼大家尽量往前坐。以前我去听他演讲抄笔记都抄来不及，所以这个我们就期待丁和生老师给我们一个非常丰富的一个演讲。好，那我们热烈掌欢迎这个丁和生老师。非常荣幸有机会参加这次活动，觉得你们我也很佩服你们在这里开了一个星期的道教研究会议，非常难得。前面都是做仪式的解释，也是有口述历史这两块，我觉得都非常了不起，也要感谢谢教授还有林先生帮我听。我主要是因为我们心里搬家，所以我前几天都在托运公司到处都搬书箱，所以我就是来不及早一点过来否则我不想参加前几天一些活动。那么今天我想先介绍一下我最近在牛津图书馆那个 Bodleian 图书馆看到龙碧的老教授的一些文献，他们已经分成差不多九十个箱子，里边有很多不同的资料，那么前面是一些书信，那么但是一直掺在里边是一些道教文书，还有一些是他对戏曲的研究。各种各样的笔记都在里面。那么我们继续看下去，你们可以看前面是书信，然后下面有一些它比较乱，但是有时候是有关道教的东西或者道藏跟戏曲的东西，都是他一辈子所研究的东西。我们看下一个可以吗？下一个就可以看看他在台南所收藏的一些可以书，但是这些大部分是像施波尔教授所接过来，所以比较有趣的其实是他在新加坡、马来西亚、
还有泰国几个地方亲自去跑，亲自收藏的一些高山文献那么我想冯迪特教授比较重视的一直都是戏曲跟道教之间的关系，所以他收藏很多那些特别是做工的时候演的小戏雷有声之类的牧人救母这些小戏，还有苦回城这类的东西。其实他在很多这些箱子里已经做了非常详细的笔记等于是做好一些修订本本子，但是一直很可惜没有出版但是基本上我想不需要很多时间就可以把他的工作拿出发展到一个出版的成果，因为其实都已经做好的工作。那么我们再看下面，就是最可能这里就还是那些即便就是有很多录音带，因为他到处跑就录了声音所以我等一下还会给你们看他的那些录音的一个记录。他是从应该是68年开始在东南亚很多地方跑，然后到处去录的一些资料但是可惜是当时还没有那些录像机，所以他只好录一下音，但是也拍了很多照片我估计有2000多张照片，还可能更多在他的某些箱子里。而且更了不起是他做的笔记，他有很多小册子，就是每个仪式他看到什么都写到什么，所以这些是用荷兰文写的，但是听说他的夫人已经帮他翻译成英文，但是因为他现在在老人院，所以还没有把这些资料拿出来。但是我们希望，我们正在那边一直在跟那个巴恩特尔讨论，有没有办法把这个当作牛津大学一个计划，把一个学者从前所拍的照录的音写的笔记，变成一个网站的东西，大家都可以共享，就像那个田中义昌先生最近所做的一个工作，就是他把他一辈子很多拍的照都送到网上，让更多的人研究分析。但是这里因为也涉及到一些录像录像大部分是黄秋葵那个计划送过去的，所以不一定直接跟龙彼得在东南亚的一些研究有关。我们再看下面一张，就是最后的一些笔记，你们这些各个箱子都有资料那么下面一个就是那个可以看一下这些是一些他所收藏的东西这个也是写得很粗糙，因为就是做笔记在那边没有时间这样写好所以就是一个大概的影响。前面大部分你看是台南的台南的很可能台南或者是高雄高雄是一位余道长跟他比较熟悉，那么台南当然是陈荣臻道长通过施先生的关系也收藏很多东西，但是你们一看就知道这些绝大部分是功德那块，而且有功德考进这些戏曲这一块是他比较感兴趣的这边就看到最后就开始有一点平安的东西平安的东西就是也是广东人的手抄本，我觉得比较有趣我们再看下面那个，这边就可以看到他早期在 Bangkok 也有海南人的学武可以书还有一些在香港或者是医保或者是其他地方吉隆坡所收藏的，特别是广东人的道教文书，这些我觉得比较少见，而都有它的特色所以
可能可以将来也许可以跟香港那个高州博物馆虚拟博物馆做一个比较，因为他们好像也在收藏广东的高州文书，所以我希望将来这些资料都有办法做一些比较。下一张就是看看有吉隆坡、槟城、新加坡当然也有台南一大堆的书但是有时候他董先生也会讲是哪一位道士提供的资料或者是在什么情况下收藏的资料那么其实大概有80到100本也是一个值得那个重视的一个资料我们看下面还有一个这里是又是一大堆Cantonese 有的这些广东的好像是英国博物馆所收藏的东西特别是那些单名的一些刻意比较特别那么我们再看下面是这些你们看不到太密密麻麻对不起但是这些都是他所录音的东西将来你们有兴趣我可以把这个文件发给你这个可能比较方便一点但是你们可以看到他右手是都是张 Bancroft 在哪里哪一天做了哪些录音所以我们也可以从他的这些录音的资料回复他的研究过程了解他在哪一年在哪里做哪些事情然后根据他的笔记对起来就还有他的照片回应起来也可以知道他都是很认真的田野调查者所以每年夏天都会下去东南亚做这方面的研究下面可以多看没关系，我们可能看不见，所以还是继续往下，没关系，继续往下，就是好多好多这一类的资料，你们有兴趣可以向我要，我可以发一份给你们。这个他们已经做过一个已经做了一个做了一个录像，一个 DVD CD 应该是所以这些录音的东西已经。整理好也有目录但是还没有跟其他的那些文献结合好我们继续看下去没关系继续看太多了来不及看对没事好再看再下去好这个就是比较好玩的一本这个广东人他有很多讲广东人的功德那些体人怎么开光送给望希望者的当工人当配合这个是当时是一种死后的婚礼你们有兴趣可以上 YouTube 看Ghost Marriage in Singapore就会看到一个整个一个小仪式就是讲这个两个人已经都过世了然后他们的亲戚就想办法让他们在做死后结婚然后两个纸人一起点头然后又要把他们送到一个船上然后这个全部都上了但是整个过程可以在那边看然后也可以听他的录音他的那个是一个妇女在做的但是我估计他比较靠近这个里面这个版本因为我们可能今天没有时间但是我就是要给你们看一个样子我们稍微往下面看几张这个就是龙先生每一个班子都有他的笔记写得很详细然后下面是这个配合课一种配合课这个你们有兴趣我也可以送这个给你们有兴趣再仔细看我想因为今天可能时间的关系我们不多看了但是对
就翻一翻，就知道它大概是这个样子。那我看下面那个另外那个 PPT， 我们就再打开，因为这些是想介绍的一个资料，或许大家不知道有这么一个东西，用力的资料还是很丰富，所以很值得有人到牛津去趁机会看看他的一些资料，希望大家都可以利用。那么下面就是讲一些初步的跟因为有的老师已经看过，我想大部分这些照片，但是有的还没有，所以我比较快的讲一些基本情况。这个是通过福无康做的碑文的收集，我们可以知道在17世纪已经有华人在东南亚很多地方，到了下面18世纪。在就可以看，黄的是新的出现在18世纪，就是特别是在爪哇岛北海岸，所有的港口都有华人的庙或者坟墓或者是会馆。好，到了19世纪就相当多，因为19世纪就是其他的方言全都下来了，丢丢的还有那个海南的广东的都到这些地方去，而且他们到山里去开矿，到爪哇岛你就可以看他们是跟着河流到内地去了，开的矿业或者是各种各样的事业。好，我们继续看下去，这就是最近比较靠近的，我们越南的资料还缺，还有菲律宾缅甸，但是我们正在补。好，继续看下去，这就是华人在东南亚的基本情况。那么我们再看看新加坡的早期，就是一点点在河口两边一个小区。再看下去就可以看它是黄的颜色是闽南人，是绿的是绿色的是广东人，在山后面红的是潮州人。所以他们都分区，在每一个区建了他们自己的庙，拜他们自己拜的神，他们都有一个地方神明谱系，他们自己所拜的自己所理解的那种神明，都在那边，包括他们的会馆也是在他们所住的区，然后他们也控制了不同的行业，这个也是很清楚的。这个一直到50年代，到了50年代以后，新加坡就大量的改造，城市改造。我们看下面，这个早期，那个天父宫就在中间，它就在海边，所以福建人的船就跑到它前面去，所以一下船就可以到庙里去拜。但是过去过去新加坡也是很多的村庄，到处都有村庄。我们最近一些学生做的一个更细的研究，发现230个村庄。但是在而且到70年代还有这么多村庄，但是再看下去，很多村庄都被拆了，被那个建筑区 HDB 代替了，所以 HDB 就进来，村子就必须跑掉。那么村子里本来很多小庙，现在比较有趣的问题是这些小庙怎么存在新加坡。我们再看下去，这些黄的颜色是 HDB 的发展，他们就开始把村子吃掉，然后再下去，你就可以看到他基本上把所有村子吃掉，现在只有一个村子在新加坡，是那个可能再过几年就不见了，意思就是说那我们继续看下去，现在。很多村子里的小庙只好变成联合庙，跟其他的庙合作，在一个小庙里边有好几个神坛，到多到十几个，然后他们就必须在那边一起利用那个空间，做他们各自的仪式一个会，而且很多现在是被安排到工业区，因为工业他们另外一个部门。就那个
环境部门觉得他们是出圆锅的单位，跟其他工厂差不多，所以因为他们烧之前，所以他们必须安排在工业区，所以他们一直被挤到新加坡的最外面那一层，他们一直在搬迁，主要目的是政府有给土地所有权，所以他们只给他们30年的一个时间，然后他们必须搬迁，大部分都必须搬迁。好，我们看下去，这个就是一个例子，他已经搬迁5次，非常困难。你每次搬迁，你都要再买一块地，省政府再买一块地，然后又再建立坐标，买一块地大概200万，再建立坐标也是200万，所以你这30年就有考虑，你30年后怎么搬迁，怎么建庙，哇，压力很大。好，我们看下去。这个是目前的情况，红点是高人庙宇，还有一些会馆式的那些黄点、绿点。蓝色的是基督教的400多个教堂，大部分是华人，也有一些印度人。那么还有一些清真寺，还有那个印度庙，都在这个地方。但是他们的分布跟那个 HDB 的分布也有直接关系。好，我们继续看下去。这个是他们最近的那个调查的成果。你们可以看每10年那些佛教、道教的兴衰。有一阵子道教低下去，那个应该是一个是最近是2010年是这个子嗣。在吕氏是或者黄氏是2000年，再往前10年，90年、80年，就这样子有些情况，你们看得出来，基督教一直在发展，那么其他的就有点停下来或者衰落再声望。其实道教也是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因为它早期都不存在这个概念或者这个类别，都是佛教的，后来建立了一个道教总会，然后集中了很多他们的庙宇在里边，开始有点政治力量，否则的话他们都被搬迁，真的觉得很难受，但是我们继续看下去，这个我们最近找到了800多个华人庙宇，至少300多叫自己成为是道教的，那么有60多个联合庙，其中有350个庙宇单位，也有靠近1000个神坛在 HDB， 那是个人的、私人的，很多这些神坛希望可以赚钱建庙，所以有些新的庙的那个萌芽在那边。那么还有佛教的也有一大堆是正统佛教不承认，但是自己认为是佛教，但是这一种民间佛教，他们就会画符，也会降佛，是因为释迦牟尼能降，所以其他的那些佛教就觉得这个太过分了，所以有点受不了，所以有一点冲突，但是这些都很有趣，因为实际上它涉及到一个那个民间宗教，或者是德教啊、善堂啊这些先天教，很多这类的东西一直在东南亚发展比较快，还有真空教什么很多种，现在来不及讲太多了，我们继续看下去。还有同乡会同性会其他的宗教单位。好，再看一下。哎呀，这个不看了，太没办法。这个是福建那一带的主神的祖庙的位置，你们都认识这些神，我相信，特别是台湾的，这是非常非常普遍，而且你们台湾的那个宗教地图都展示所有的这些神的分布在台湾的各地，做得非常详细。
我们也想做，我们看下面一个，这个就应该是主要的神，在新加坡的分布，比如说，保生大帝是蓝色的那几座庙，红色的应该是妈祖天后，还有毛泽东王，安息城隍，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元宵的灵台寺，也是在新加坡可以找到一两座庙。好，我们继续看下去，这里是不同的佛教对不起，道坛，各个地方有他们自己的当初仪式传统带到新加坡来，所以我们找到了大概有十来个，不见得有这么多，那么下面就是其他地方的，可以再往下面看，广东的，还有海南的，刚才也有一个是莆田的，那么还福建的也有很多是三元派的，永春那一带，所以跟也许我们也可以有机会多多讨论这些不同的仪式传统，虽然都是闽南的，都是临洮的，但是他们也有区别，那么莆田的更有区别，因为它也有它自己的一种坛班制度，就是培养神童，集体培养，他们也会通过这种培养得到各种各样的文凭，所以他们有自己的一种发展，那么我们继续看下去，这个是比较好玩的一个东西，1898年埋在宝池宫的地下，我们继续看它的文字，它是讲这个宝池宫要请神进来，要请陈元光，还有陈元光的一些其他人进去，结果他们要把原有的那些神灵或者鬼赶走，而且这个是有法支持，这个法又是一种法律的概念，又是一种法治的概念，所以他有一个合同，然后叫那当地的神都有跑掉，不敢再来，闹一闹，所以这个也是道教，怎么跑到其他民族地带，利用什么方式，说明下来的政权，这个我觉得是比较有趣的一个文件，好，那我们看，因为他们知道，当地是有土地神。所以那些土地神应该都是伊斯兰的，伊斯穆斯林的神，所以这个神就是一个拿督公，就是，而且他们庙里会讲，不能送猪肉给他吃，这个是非常反规的，所以他们一定要提醒，因为有的信徒不一定知道，但是这个也是说明他们中国人怎么理解当地的地方神的概念，怎么给他改造成这个样子。伊斯兰教本身不可能做到这东西，我想你们都知道，所以我们继续看下去。好，这个是婚姻道坛，就是陈国先，我是做一点口述历史，跟他了解他的生活。他在新加坡的报纸经常出现，因为他等于是代表那个，他是建立道教总会的第一位。然后他也是最后是泉州东岳观的传统。我们看下一张就知道，这个是他们的收藏本。他说泉州什么婚约坛，应该说东岳观这边那些糟糕，其他的很多都写得很清楚，而且都说是他的祖父从在好几代，他们说十七代，我有点怀疑。但是他有一点连接，那是肯定的，然后很多他们的文书是泉州东岳观婚约坛抄下来的，他的父亲也是回去那边，他自己本人也是回去认祖，好，这个是我
一直等待的一本书，快要出来，呵呵，这个是要讲新加坡的背景，应该这个月可以出版，等了两三年，我们继续看下去，这是我们正在做的一个工作，就是把新加坡的历史地图做成一个一层一层的东西，然后叫学生从现在的位置找下去，因为你地图可以十年拨开，看你十年前是什么样，然后你一直往最早的地图看，你就可以知道一些没有跑来跑去的地方，因为今天我好像还没有地方办法上网，或者的话我可以给你们看我们那些学生找到的这些利用这些资料可以做很多工作，我们也算做了一些人民那个资料库，那个把这些东西跟其他文献合并起来，这些东西我们正在做。好，然后看下面，这个就是要讲比较新的一些宗教情况，因为真的是很奇怪，现在有些这些阿贝就是地狱的神，他们是地狱各个神明，然后他们现在不要做仪式，他们就要开 party， 他们要跟他们的信徒们喝酒，其实他们都在一起，从很多不同的庙集中起来，然后在那边喝酒，然后信徒们就过来问一问问题，他们也听人家唱歌，好像一年可以开60次。所以几乎是每一个周末都会这样子开下去，所以这个是还是 party 还是一个什么现象，是说明什么问题，确实是一个整个那个宗教领域的演变，过程，这些神明一直从那个亚洲那个经济危机以后就开始声望，因为很多人就觉得没有办法，他们都破产了，只好到地狱去借钱，因为大家都是怎么做的，咱们也可以怎么做，所以好像变得越来越声望，在那边，在马来西亚，我们一个朋友是就是这类的神明，在马来西亚，这个是 Fabian Graham 所拍的，他说他们在那边抽鸦片抽得很厉害。哦，没想到现在还有这样的做法，但是确实是有。他给我看他们那个，然后我继续看这些生命比较古怪，这个有点古怪。再看下去，好，各种各样的表现，他们在新加坡很多庙开了一个地下室，在地下室建了一个18层地狱。然后在里边就叫神，就叫人家下去，然后在有的地方也可以借钱出来，银钱拿到阳间来花，非常有趣。好，当然你们知道，那边的普渡还是非常声望，所以这些大师爷在这边，下面也是一个大师爷，这个是槟城的大师爷，前几年给他槟城的。那个普渡是还是保留一个传统的区域轮流，各个区域有他自己的庙，然后他们哪一天做他们的仪式，这个 Jean Deborah Navy 写得很清楚，在早期的历史文献也看得出来还保留，虽然现在都是歌台而不是传统那种艺术表现，但是大师爷还是一定还是要有，所以这个东西在新加坡也在变，因为新加坡政府一直在控制这些东西，但是它出现在不同的地方，每几年它会变到一个新的领域去，所以我们现在发现很多 food court， 在新加坡有一些 food court 可以吃到很多各个地方的菜，现在那些地方就变成这些中原普渡的一些组织机构，这个也是一个新的变化。好，这里就中间那个是陈国显，他跟一些关东道士一起做一个普渡的仪式，准备那个烧船，我们看下去，这烧掉了。
再看下去是广东的，这是他们也在做普渡可以，那么下面是他们的那个打成仪式，这个在很多广东地带都可以看到，然后下面是他们烧这些是神主牌，可以继续下去，再一个就是烧那些地鱼，跳在他旁边，所以广东的风格也是很有戏剧性，也很值得研究，那个蔡志祥、邱其琼也在做这方面的研究，在槟城。好，我们继续看马来西亚，因为时间不多，所以我就跑到马来西亚讲几句话。好，看下去，马来西亚还可以看下去啊。这些过去很多人做新的这个马来西亚宗教的研究，我们再看，这是李鹏茂写了好几篇文章。好，我想大家都知道，这些主要的大庙在不同地方啊。看看能不能谈多少啊？这个字太小，不看了。以后再看这些人数问题不重要。好，继续看下去。好，这个比较清楚。这个是富康的那个资料，有关马来西亚的差不多400多座庙的或者是不同单位的记载，哪一个时机，哪一个人权在里边做哪些事情，所以我们可以从这种大量的分析去了解哪些庙是福建人建的，然后再进一步了解哪些道士跟哪些庙有关系，跟哪些人权有关系，在马来西亚还保存的比较清楚，没有像新加坡分散那么厉害，它还是保存比较好。好，我们看下去，这些地图我们正在做多少庙的，我们在马来西亚找到了1400多座庙的位置，然后其中大概有300到500可以跟富康的东西连接起来，所以我们将来希望把它的那些文献也放在一个网站，按到什么庙就可以看到它相关的资料，相关的文献。我们希望年底就可以出来，本来我是想开这些东西给你们看，但是有时候那个很麻烦，就不开呀，改天有时间再看。好，我们继续看，这些就是我们一些文章就可以看这些东西，反正今天来不及看，但是我们做一些 apps， 让学生利用那些旧地图。找那些庙或者那些坟墓或者那些会馆或者那个老人学校的原来的位置，后来搬到哪里，他们在地图上都可以定位，然后都可以展现出来。好，我们继续看。好，这些是一个老先生李永求所提供的一些早期的道士的资料，在医保或者是芙蓉。这些早期的道长他都点名，然后我们可以根据这些线索去还有龙立德的线索去进一步了解，他们那边也建立了一个道教总会前几年，但是我看那个是有一点全真派的味道，但是总之来说它背后还是一些庙头，然后我们认识他们以后，我相信他们还会帮我们做进一步的地方调查，这些就是一些例子，有将来可以发展这方面的研究。好，我们看下一个，这里也是他后来提出来说是不同族群过来的所以我想有这些线索以后。就比较容易进入状态，但是我们目前正在整理资料整理庙宇的资料神明的资料，我们那些庙宇地图也可以说明哪些神在哪里拜，哪些九皇爷在哪里，那个观音在哪里，什么神在哪里，
通过这些线索，比如说这边是讲到台山老君在哪里，我们也可以根据台山老君庙去进一步了解，是不是一个道教的中心，还是一个不同的庙，一个不同的庙。好，我们继续看下去。啊，这里有提到一些比较奇怪的东西，我想问香港来的老师，这些东西是不是广东的，还是香港的东西？他提到一个什么，这个什么桥，这些东西还有什么？他们当地叫做茅山教，根本不是我们想象的茅山，但是后来好像有他自己的一个情况。这边又提到他们跟反英政府活动，好像是变成社会党，所以后来又慢慢的演变，散掉，变成各个地区都有些人继承这些仪式传统，所以我想这些线索也是有的，也可以通过比较仔细的田野调查的分享。好，我们这些就讲的这些，这个派的跑去哪里？现在有什么人还在做？好，我看看啊，这个青年计划，我就先介绍这个青年亭，因为它是比较重要的华人庙，在马来西亚。我们这个是建的，差不多1672年，然后应该是一些出名的一些华侨跑到那边去建。我们看下面，我们很幸运，1698年有些法国人跑去马六甲，画了一些地图，画了整个城市地图。再下去是他们画了一个，就是这座庙的地图，他们也做了一个介绍，说里边有神像，有和尚在那边。当时只有一件，但是至少我们有这么早的一个记载，我也觉得非常难得。好，现在它就变成这个样子，越来越大，而且很奇怪，50年代以后有一些古田的和尚进去。然后他们在对面建了一个庙，因为他们利用了所有莆田人在东南亚的力量，各种各样的不同的跨国系统网络，把它合并起来，赚了一大批钱，回到莆田重建一个唐朝的佛寺，龟山寺，那个在花亭县，因为全部在文革被破坏，所以要必须全部重建，花很多很多钱，但是他们钱还是很多，所以他们在这个庙的对面又建了一座庙，然后钱还没有花完，所以他们回到中国把那个老和尚的原来的尊者也重建，真不得了，这些网络是相当有力量的，特别是他们可以把所有的妈祖庙，莆田人在海外的妈祖庙的那个系统也结合，还有不同的会馆都拉进来，还有那些神坛，那个比较特殊的那种那些庙宇也全部拉进来，把这些钱都拿回去建一个做一个大事，是说明这些海外网络的能力，它的弹性，它的一些功能。非常特别。好，我们看下去，这个就是他现在的位置。后面有一些讲他早期的加比丹，就是英国政府承认他是当地华人的领袖，然后他也叫做亭长，这些人后来是跑到新加坡建立新加坡的最早的庙宇，包括天父宫，还有那个恒山亭，都是他们这批人。下去，其实那个写佛记是这边的厅长，他在当了恒山亭的厅长10来年，就回到这边来继续当，把他的儿子送到新加坡去继续当，所以他们都是两个地方经常跑来跑去。好，我们看下去，
第一个是比较好玩的，我不知道字多不多大，可能太小，我自己看不见，所以我有觉得有问题，但是我觉得这个碑文比较好玩，因为他讲他们为什么利用这个清源，把清源这个词当作他们的庙名。其实他们说是因为他们非常有钱，非常有实力，他们好像在天上跑来跑去，跟天上的云那样子，那么潇洒，所以这一类的碑文实际上很奇怪，因为可能在中国大陆就看不到商人这么讲自己那么了不起。但是在东南亚可以这样子夸张自己，我觉得是比较有说明力说他们当地的人是怎么理解自己的计划，虽然他们也感谢神明。我们继续看这一些是讲他们早期和尚和道士的位置是很不稳定，早期就是流浪的道士、流浪的和尚在那边，所以他们都收薪水，一点点薪水，都是那些庙头叫他们做事情。衡山亭的坟墓是和尚管理，但是他们每年两次都必须即使每个月都要下去海港，叫所有的那些泉州来的船、漳州来的船都送一个保险费。万一有人出事，有埋在那边，他们必须先把这个费用给他们，否则他们不接受。所以，那些和尚要做这些事情，然后和尚要做很多杂事，然后他们一直在骂那些和尚不要抽鸦片之类，这些说法，看起来他们一直控制他们很厉害，所以这边也是一个例子，就是收一点点薪水而已。好，我们继续看。广浦庙在槟城也是很重要的庙，因为是福建人跟广东人打架以后，后来合并建了一个共同的庙宇，而且这个庙宇也进行很久，一直是一个文化中心，但是后来出了一些问题，后来他们觉得很难办，因为英国政府一直在观察，看他们的财产问题，他们觉得很压力很大，结果他们想了一个办法，就是把那个庙租给一个和尚，那个和尚是比较厉害的，那个庙我们看下面那个庙联是从福州鼓山寺下来，他就上去包了那个庙。包的那个庙是他给他一年多少钱，然后剩多余的钱他可以自己放在口袋里，不是放在口袋里，他就是把那个钱拿来建立另外一个佛寺极乐寺，你们去过槟城的都知道，那是很高的一个佛塔，就是这个人做，他把他的徒弟请来管理这个广浦庙，10年以后他赚的够多的钱就可以建那个极乐寺。但是这个应该说是一个转变，因为从来以前都是雇一些和尚道士，现在是他们来包整个庙的活动，然后他们就可以建立一个完全的一个佛教系统在极乐寺。我们看下面就是极乐寺。好，对，这个是他所建的那座庙，而且这座庙很有趣，一建起来慈禧皇后就送了一个第一个佛葬到东南亚，就送到这边来，他们是讲得很仔细，他们怎么从港口拿下来，怎么运到这边极乐寺去，所以是非常有趣的一个故事。那个庙联是有点奇怪，我不讲他的奇怪的话，但是确实有很多故事不讲，没关系，这个就是一个转变，因为有了这个以后在新加坡也有一个莲山双林寺，就有开始有正统佛教的理学机构在东南亚。好，我们再看下去，这些都是第一次的一些活动好，可以继续看，这也没关系，继续。哎呦，这里不讲太多，就讲两句话，就是英国政府在控制那些庙宇，那些庙宇的头觉得
太烦了，让和尚来代替。结果他们都跑去中山会，当然他们还挂一个名在各个庙里，但是他们的兴趣所在可能开始移动。当然这个也有一些比较复杂情况，比如说最后19世纪一个张方林是鸦片大头，在新加坡，但是他也进了七八座庙，有的是社会党的庙，有的因为那些鸦片大头也是庙的庙头，但是他下面需要那些黑社会帮他们控制鸦片市场，因为那个鸦片市场是他们包的，他们向英国政府包的，跟他们那个包给和尚一样的道理。那么假如有人走私，那就破坏他们的市场，所以他们必须有人打他们的头。所以这个是一个转变，因为整个英国政府殖民地政府设计了很多麻烦，其实他们最麻烦是把黑社会变成一个非法制度，给他开除所以他们就整个那个系统破坏，他们很难维持原有的东西，而且讲实话，那个整个资本主义在变化太大，那个鸦片市场也变得太大，没有一批这些苗头有够多的资本来控制这些东西虽然这个鸦片这个包的钱是殖民地政府一年60%-70%的钱，他们整个的活动是很多很多部分是从鸦片这个包鸦片这块，但是后来鸦片市场变得非常非常大，因为太多的工人上来，鸦片战争以后，无数的工人坐云车下来做新的职业新的那个咖啡呀、或者是各种塑胶各种各样的事业劳动人民太多了，都要这样，所以真的没有办法，那个市场太大，所有的殖民地政府最后的决定是他们自己卖，虽然以前都是通过华人卖，现在他们后来都觉得自己去卖，但是卖的他们因为碰到很多改变，所以到最后全部都瓦解但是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变化现在没有办法讲得太细，可能时间可以差不多了再看看还有没有什么这个不讲了，这个就是那个槟城五个大家族好，最后讲这个这个故事这是哭姓哭的邱的大公司，他每个我们看前面一点刚才那一张，对，他有五个大码头出来，然后码头上下头尾都有庙，然后它里边有那个不是工厂，就是场地可以藏货的地方，然后在里边是他们的公司，他们的庙，他们的庙也是有时候也是有祠堂在那，所以五个家族都住在差不多靠近2-3里的村子，是在海上，在那个福建厦门附近，靠近那个保生大帝大庙，在他附近，这五个家族都是在隔壁村，所以他们又在厦门，又在槟城，又在很多地方。我们就看一个例子下面一个例子再下去这个是那个邱的姓邱的那个大公司，他们所控制的地带。好，就看这个姓杨的没关系，也是一个祠堂。这个是姓邱的回去，好像是姓邱的回去厦门重建那边的庙我们看下面那个碑文，这些碑文都说明他们同治年间就回去重建那边的庙宇当时是有点非法，但是没关系，他们还是这样做但一直到现在他们还在恢复那边的祠堂跟那些分堂。好这个就最后一个给你们看，就是一个家族从那边出来，又到菲律宾，又到那个库城西马东马新加坡印尼泰国槟城，你看看一个家族就是一个跨国公司所以真的很了不起
我们很多庙也是或者祠堂也是他们在啊维持的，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些华人在外面的分布情况，也考虑很多因素在内啊，所以今天就只能讲到这里，不好意思，讲得不清楚，请多多原谅。非常谢谢丁英老师哈，这么丰富的资料，每次听他的演讲都是资讯爆炸，提供很多，他同时做了不同的计划，然后提供我们他在进行的这些计划当中，告诉我们他在做这个有关于新加坡、东南亚，还有就是莆田下来的这个网络，他过去进行的计划以及现在正在进行的计划，还有正在进行当中即将有成果的材料。所以每次听他的演讲，虽然主题都是这个，但是他每次提供的讯息都不同，给我们很多的启发哈。其实我们这个计划也是希望能够结合很多数位资料，然后在三年后可以建置一些数位的这个资料库，所以我们在这方面要跟丁老师多学习。好，那我们再次感谢丁老师提供的这个工作人员。10:10，下一场一样可以是10:10开始。